辛苦了，辛苦了。你从南京开过来的，开夜，南京跑过来，开累死了。累死了。底盘我就会跟你讲，开起来比较松散。底盘松散。对，发动机到冬天的时候啊，第一把就是忽悠，你哪怕就是熄火再重打，它就正常了。啊，我明白。还有啥问题？底盘开起来就感觉就好像特别松散是吧？底盘之前在家弄过啥东西吗？之前在我一个朋友那边啊，给他是什么换了减震，有的可能是胶套可能换了，他前面换了2个那个叫什么摆臂啊，完臂直臂。然后我关注了好长时间了，一直讲来太远了，太远了。来，这个车给我不会。气门手罩盖的真空吸力不行啊。哎，你好，过来了啊。建了网上建了2年了，是吧？这今天建了1年，我从北京过来啊，我家住徐州，我们两家是吧？他2天，然后早上我6点钟进来，我省会嘛，我怕车多啊，我早上就打到车来以后，王师傅过来了，他南京我徐州啊。行，我先测完这个啊，稍等会儿马上啊。好嘞。然后你们说一个，尤其你说冬天忽悠的问题，大概讲一下都是哪的问题啊？这个基本上我根据看啥，第一看有没有漏气。第二，基本的所谓的碳滑在电焊件会看一眼，冷车会测一下油压，再最后就是所谓的偏轴磨合，不是什么大问题啊。为什么你刚才跟我说冷车时，我立马给你接上，我说忽悠，因为好多车都有这个毛病。现在这个天就没有。对，只要冷车，偏轴一禁用，待会儿咱俩试车看有没有提速太肉的原因。你这个车动力上应该提速，咱们一会儿试一下，我感觉应该肯定会弱，因为偏轴已经禁用了。这个偏轴叫电子气门生成系统，它是管理你发动机气门的早开晚关的。控制它进气量的，如果它坏的话，你的车虽然3.0T 的，但是你是没有爆发力的，这都动过啊。这盖儿不出意外应该是换过，因为它没有真空吸力。冬天那个忽悠的问题已经解决了，偏轴的问题和洗积碳的问题啊。关键是把底盘这一块看看，太松散了。对，都简单的。你听那也不是啥大问题。底盘有异响啊，对，你看咯噔咯噔响声啊。对，就是这个声音。方向也跑偏。他弄底盘就跑偏嘛？他搞不好，一直都是做过2次4轮定位了，他做不好。因为它底盘就跟人一样，我的手在地上趴着来是吧？我的关节就有矿量，当它有矿量的时候，它底座的数据不准，它再做定位它也做不回来，知道吧？一加油门就往那边跑，往右跑偏。就为什么没搞了？我意思就准备过来找你一次性把它搞一搞。底盘感觉后面好像有点偏硬那种感觉。除了优惠啊，我先说前面的感觉啊，前面顶胶肯定废了，扑通那种点进顶胶，有的东西其实不用查，就是完美直臂，2减震漏油，啥不用关，也不要动别的地方。你看那咯噔咯噔的哈，全是矿量，一直都这样，1年多了，搞过之后1年多了没搞。你看我这么远从南京开过来，昨天晚上发给你的走，一直开到今天早上7点钟。啊，太辛苦了。我们家您现在目前数到全国任何就东南西北角啊。所有的都你能数到的地方全都来过，什么漠河，还有什么云南、上海的哪儿都来过。